iPhone 效率神器快捷指令系列教程1。本期视频要跟大家分享我们首次运行快捷指令可能遇到的问题。如何添加规则？一般情况我们都是通过链接的形式添加规则，点击链接或者复制到 Safari 浏览器打开，点击添加不受信任的规则即可。无法添加规则。出于安全考虑，苹果要求我们添加不受信任的规则前，必须手动打开设置快捷指令里的允许开关。无法打开信任，很多小伙伴反馈无法打开不受信任开关，解决方法很简单，打开快捷指令，点击右下角快捷指令中心，添加其中任意一条快捷指令，运行一次规则就可以了。为了让大家体验快捷指令的强大和可玩性，我为大家整理了一些规则，在我主页即可找到，关注我获取更多手机技巧。